云素因替云舒月重新止血，以金针刺穴勉强稳住了他的情况之后，就站在一旁看着他拿着绢布以血书写云离安的过往。等他写好之后，留了姓名，按了手印，云素因将血书收起来才说，云离安当年跟你娘成亲时可有婚书？有，东西在我舅舅家保管着，你可以让人拿着我的信物去取。所谓信物，就是云舒月的一枚玉佩。云素因将那玉佩收起来后突然开口，看在你这么老实的份上，我提醒你一句，也免得你死得不明不白。那天你们从林家离开之后，云嘉义那一脚虽然踹得你动了胎气，可只要有大夫及时过来，你的孩子未必保不住，而你也不会胎死腹中落到这般田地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听说从你流产之后，当那死胎留在你腹中整整四天，偌大的四皇子府都没请来一个大夫。四皇子只扣押了云嘉义，追究云家伤害皇嗣、谋害侧妃之罪。要不是云家怕担罪责，满京城的找大夫闹得太大，消息传进宫中，丢了皇家颜面，之前你府上那位太医还未必能过来。你是说四皇子？慕容征哪怕落魄，他也是皇子，在宫里挨了板子都有太医过来看他，可到你的时候却没有一个大夫能踏进四皇子府大门的。我已经替你止了血，施针之后我会开服汤药给你，让你最后这两天时间活得体面一些，能如正常人一样。两天之后你的时间也就到了，好好珍惜吧。云素音，你别走，你把话说清楚，你刚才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侧妃，莲心，你告诉我，那天我回来的时候，我的孩子还在吗？还在，只是后来流血过多，大夫来不及赶过来，才没保住。那后来呢？后来为什么没请大夫？不是没请大夫，府里去请了，云家也请了大夫过来，可是每个大夫过来的时候，要么是路上出了意外，要么就在府门前摔断了腿。后来外头的人就说您是灾星，说您是干了太多坏事遭天谴，不仅拖累了殿下被陛下厌恶惩罚，还害了那些替您看病的人，然后就没有人再敢过来了。云舒月，你看看你费尽手段丧尽天良抢来的是个什么东西。侧妃，您还好吗？我好得很，我的二妹妹医术高超，已经将我治好了，她说只要我静养几日就无大碍了。真的？太好了。是啊，太好了。好在她还有两天时间，好在他还有机会知道真相。慕容征，你害死我的孩儿，害我性命，我就算做鬼也要拉着你一起下地狱。